今年2月，住在长沙的博主傅生因为发布在公共厕所修补孔洞的行为，意外引起大家的关注。一时间，他成为圈内的网络红人，许多人下载分享他的视频，对他的行为进行讨论和评价。面对来自圈内基友的广泛批评，傅生说他不在意大家的看法，他认为黑红也是红。我们跟拍了傅生修补公厕隔板上孔洞的过程，他背着包包准备了许多工具，有辣椒粉、芥末、木板、电动螺丝刀、螺丝以及其他需要用到的物品。傅生补洞的动作如今越发熟练，对他来说，补一个洞仅需几十秒就可以完成。女娲补天大现场！我要笑拉了，不好意思，我可能是拉一下，笑拉了。只补这一点吗？面对圈内坊间的各种争议，傅生在接受采访时做出了回答。上一次你补洞完之后，粉丝大概是涨了多少？到目前为止，涨了3、4千吧。那如果全部的洞补完之后，你之后的内容创作方向是什么？还没想到这个问题，因为有好的方向的话，我就会随时改变。现在你补洞的过程中，会有人发私信骂你吗？会有。很多吗？每天大概有多少？大概每天有1、2条吧。那不算多，那你会回他们吗？直接拉黑啊！干嘛要回他？他骂我的，我干嘛要回他？不直接拉黑就算了，他还会举报我视频呢。那在补洞的过程中，有没有粉丝认出你来？有，去那个什么文昌阁的时候，那晚上6、7点钟的时候，我去那边拍视频，他说女娲娘娘。那他有跟你比如说拍照吗，或者什么之类的？这个粉丝没有，他说给我打了一声招呼，他就走了。那在补洞的这段时间内，有人追求你吗？就是因为你火了之后，这段时间有人追你吗？没有一个。没有，他们都只是要我去补洞。有没有人跟你就是表白说，我看你的视频很喜欢你？都说是很支持我，但没人说那一方面。有人说你把圈内最不堪的一面暴露出来给公众，那你怎么去看待这个说法，或者怎么去回应它？我只是想把我圈的那些不文明的行为暴露出来，让更多人知道，好吗？还有让更多那一些官方人知道，有这一群人在破坏这个东西，抓起来他们吧他们破坏的时候，外面应该有监控录像的，第2天就会发现，你们查一下监控就知道是哪几个人。如果下一次他们还来，你们可以直接去抓他，要他自己去维护这个公共设施的费用。好，最后一个问题，你想对我们的观众有什么话分享吗？破坏公共设施是不文明行为，不要破坏它。好，谢谢傅生接受我们的采访。